日前，邓紫棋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一组提前为母亲庆生的照片，并配文：“妈妈，祝你青春常驻。”照片中，邓紫棋妹妹与妈妈一同出镜，姐妹感十足。三人一样的双眼皮、大眼睛，一样的可爱小翘鼻，一样的脸型，表情时而古怪搞笑，时而甜美可爱，可以说十分欢乐了。网友纷纷留言表示：“妈妈快被你带坏了，提前祝邓妈妈生日快乐。”三姐妹都好可爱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